最可叹叹残露冷夜把瓶子给我人间叹我这来路风雪前程相与欢谁辜负了谁不甘谁心依然留白烛灯一盏足以过千山不知后生辰快乐今天不是我的生辰可是我记得你说过你来到人世的第一天是下着雪的所以你才给自己取名叫雪景空你就不问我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吗你想告诉我的时候自然就会说的过生辰还是有礼物才完整送给你幻梦是你慈爱每个人的生命都是上天的恩赐没有谁生来就是不祥的这是我送你的第一个生辰礼物以后每到下雪天我就送你一个礼物此生不绝寒先生未断情一段转眼一车画面飞絮夫子过生日呢一定要把这碗面吃完才可以的快吃快吃暮暮雨朝朝为生已老